我们现在要谈的这一个章节，也就是非常重要的chemical kinetics 动力学那化学有三个非常重要的力一个是热力，一个是动力，一个是量力。我们已经谈过了热力，大家了解那有点抽象。那现在我们要开始谈第二种力，动力。我觉得在这个层次里面，我们要谈的动力其实是这个模型是比较清晰的，比较容易接受的应该是一个比较容易掌握的。不过这里面有一些计算，我们必须要处理一些技术必须要去处理在未来这个在色量馆那边做实验，我们会有一个相关的实验放在比较后面这也是为什么我必须要把这个章节赶快拿到前面来，要在各位做那个实验之前能够有些概念。好，动力学是很重要的事情，我们要了解一下它到底在干嘛。它基本上在研究一个化学反应reaction， 我们是化学嘛，对不对我们的重点经常是在这些化学的分子的结构以及它的一些行为，它的反应那在这个地方我们就是要去想办法了解这个化学反应它的速率。我们为什么要去了解一个反应速率，这个速率对我们而言有一些什么样的重要性，因为我们看到它在速率上面的行为，你将会发现在这个章节学完之后，我们将可以透过它速率的一个了解而进一步的了解了这个化学的反应它是如何发生的，也就是更为重要的这个所谓的机制什么叫做 mechanism？ mechanism 就是这个事情是如何发生的，化学反应它是如何发生的。就好像这些做医生的人，这些做医药研究，这个医学研究的人，对于生命科学想要去做研究的人，他们也是要想办法去理解这些生老病死它背后的这个所谓的 mechanism。这 mechanism 是重要的，唯有我们掌握了它的mechanism， 知道它如何的发生，这些疾病如何的发生，我们才有机会去解决疾病好，当我们了解了所有的生命的这些 mechanism 的时候，我们就有机会长生不老。不过你放心，你这一辈子不会活到1000岁或者10000岁，你基本上没机会。但我不知道多少世代之后，或许是不是人类如果还存活是不是可以延长他的生命这是有些人追求的东西好，那我们了解了这个机制，我们刚刚说过你可以解决一些生老病死的问题对于反应而言那我们就可以去有机会去促进这个化学的反应。为什么要促进化学的反应我们今天生活在这样的一个科技社会里面，我们要靠着很多的化学的反应来帮助我们活得更好但是我们在制造出来这些产品的时候，它在背后其实花掉很多的能量因此我们如何去 facilitate 这个 reaction， 让它速率比较快一点，我们就可以在比较低的温度下来做这样的反应，我们花掉的能量就可以比较少一点。所以你可以看到最后对于这些化学反应的速率的了解可以帮助我们到这样的一个程度，让我们世界真正变得比较好一点了好那今天让我们进入正题，我们来看看我们要研究一个反应的速率，让我们从一个很简单的 A 变成 B 这样子一个简单的化学反应，从理论的角度来看，先来定义一下什么叫做反应的速率。那反应的速率从对于一个 A 变成 B 的话，那一个简单的一个定义就是说，我们来观察来监测这一个反应的起始物 A，它随着时间递减的状况那就是一个速率。好，因为它一定是一个递减嘛， A 要变成 B， A 是变得越来越少，但是 B 的话产物 B 是很产物会越来越多。好，所以这个定义大家 OK 了要不然你跑步嘛，你 跑步的速率是多少，你是固定时间里面跑的距离嘛相除嘛这个地方也是就是说你固定时间里面你 A 减少了量嘛这是很正常的所以用一个数学来表示的话
照 A 的变化永远是以末了的时间 T2 是大于 T1， 这个地方我没有特别写，你可以注记一下 T2 是大于 T1。 好，也因此呢，你的浓度的变化一定是在 T2 时间的 A 的浓度去减掉 T1 时间一开始的时候，A 的时间，这个 T1 时间的那个 A 浓度，然后在时间上变化当然也是末了的时间去减掉初始的时间。那当然你也知道随着时间变化这个 A 越来越少啊，所以这个 T2 的时间的 A 浓度一定是比较小嘛，一个小的数减一个大的数一定是负值，但是数域哪有负的呢啊，所以在这个地方要让它 make sense， 就是要在前面加上一个负号。 OK， 好，这个负只是让它 make sense。 所以我们也可以简单的用一个 delta 的 A 的浓度的变化除上一个时间的变化 delta t 啊，那这些 delta 的定义我们在前面也提过嘛，这是在数学上面很严谨的一个定义，没有问题的。但是如果这个 delta 很小很小很小的一个时间的变化里面的那一个浓度的变化当然也是很微小的，这就进入到了一个所谓微分的概念。所以大家知道微分对于我们一些很基础的这些科学而言它是很重要的。好，所以呢啊，你的速率到了最后就是一个最重要的这个概念 minus 的 dA over dt。 OK， 但是我们刚刚也说过当你的 A 在变少的时候你的 B 会递增的啊，你少一个 A 就多一个 B 啊，它基本上对于这个 A 变成 B 的话它的关系就是如此。所以你也可以去监控 B 的这一个增加量啊，就是它的 increasing rate。那 increasing rate 啊，sorry， 这个地方还是犯了一些错误啊，这个地方应该是正的啊，因为它是一个增加的数值，这个部分一定在 T2 时间啊 ，T2 大于 T1，T2 时间 B 一定是高于 T1， 所以这个地方就是一个正值，然后这个下面 T2 减 T1 也是个正值，所以我这个地方很明显，你一看就知道错掉了，我把这边 copy 过来，忘了把这改掉，所幸后面是 OK 的。啊，好，所以这个地方就是一个 delta b 除上一个 delta t 啊，到最后变成一个微分就是 dB over dt， 所以这两个东西当然必须要相理论上应该相等的嘛。如果我对于速率的定义是一个固定，就是这样定义的话，这两个东西对于 a 变成 b 的话，它必须要相等的。好，让我们从一个实际的例子来看 ，2NO2 nitrogen dioxide 变成一个 nitrogen oxide， 还有 oxygen。注意到这个式子现在开始不是那么单纯的 A 变成 B 了，对不对？哦，它有点复杂。同时你要特别注意到这个 stoichiometry， 它是两分子的 NO2 得到两分子的 NO， 跟这个地方有一个一，对不对？啊，这里有一个一的，对，跟一分子的 O2 啊，所以你消耗掉两个 NO2， 你得到同样量的 NO 就是两个，但是呢你产生的 O 却只有它的一半，也就是一。好，所以第一在 stoichiometry 已经不像刚刚 A 变成 B 一个对一个那么单纯了。好，如同我们刚刚说的，你可以去监控一个浓度，这是 concentration， CONC 代表 concentration， 浓度的意思啊。对于时间的一个作图的时候不会太意外，你可以看到这个黑线 NO2 的一个浓度是递减的，然后呢你的两个产物 NO 啊，它是越来越多，然后 O2 越来越多啊，那这个中间的一个差异大概就是一比二比一了啊，或者一比二。好，在任何一点 OK 啊，在这个线上面任何一点它对应的到就是你直接拉下来就会有一个对应的一个时间啊，然后它有一个对应的一个 concentration 啊，然后你既然有了这一个图的时候，你如果针对这一点去画出一条切线的话啊，现在有些 program 都可以帮你取出来它的切线是多少，不需要像以前我们那个时代里面画那个方格纸啊去搞啊，那个准确度可能就比较难讲啊。好，所以这个地方的切线实际上从一个数学上面来看它的 slope 啊，它的斜率就是 d 的 NO2 over dt 啊， d 的 NO2 over dt。 好，只不过这个斜率它是一个
一个复数啊，是一个复数，所以仍然你要，你如果看 rate 速率的话，然后前面还加上一个赋值 ，OK， 所以你可以用这样的一个方法取得它的这个速率在任何一点啊啊，也因此呢，也就相对应于一个负的 dNO2 over dt 啊，就是你去追踪这个 NO2 的这个啊速率的降低。那当然也可以反过来，你去看 NO 爬升的速率。就是 dNO over dt 这两个速率应该是相等的，因为它们是两个对两个，也就是一比一，它的比例是一比一，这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如果你今天去监控 O2 的话，你会发现 O2 所产生的速率是没那么快的啊，因为它在本质上面它是一个二比一的一个比例，所以大家不会太意外啊。它这个 dO2 over dt 跟这两个东西的关系是要乘上两倍啊，乘上两倍的。好，所以在这个地方，就有一个 tricky 的问题，就是说你的速率的定义到底是要如何去做啊？你是以这个 NO2 对于时间变化，或者是 NO 对于时间变化，还是 O2 对于时间变化？尤其是在这个地方系数不一样的时候，你可以看到，这个的数值跟这个的数值是不一样的，这中间有个系数的一个差异。那也就是说，我们的这个反应的速率它可能会因为你的定义而有所不同的啊，它会决定于这个所谓的 coefficient 啊，你不能够是直接的用说啊它的递增它的递或者它的递增或者它的这个递减，有那么一点点的不单纯。这一本书它的做法是在定义速率的时候是完全以物种为基准啊，也因此呢，你在读这本书的时候你要很清楚的看说它的定义是什么啊，所以它后面的那个习题也是如此的，你就要搞清楚它对于速率的定义到底是以谁为基准。但是我会说这不是一个很普遍的做法啊，当然我们也不能说它绝对错，但是最普遍的一个做法，你如果今天看别的书的话，它的做法是对于速率的定义是这些物种随时间的变化，然后一除上这个系数。也就是说呢，大部分的书它在定义这个反应的速率的时候，对于这个反应的话，它是 dNO2 over dt， 然后前面要加上一个二分之一，所以这又是二分之一，那这个地方就是直接一啊，所以它在定义上面是一除上 coefficient 啊，是 coefficient 分之一，然后乘上这个物种的这个微分啊。普遍的书是如此的。如果是那样定义的话，当然你不管以哪一个物种为一个基准，你出来的数值将会是一样啊。那这本书它可能觉得这样比较好啊，比较没有任何的混淆性。OK， 现在让我们来看看这个速率，它其实有一些基本的一些数学行为存在的。当然我们不能够只是满足于这个数学的行为，我们还必须要到后面这章节后面去理解说为什么会有这些数学行为。好，那如果今天我们把我们看这个反应的这一个条件抓紧一点，就是在一个它的 reverse 的反应速率是很慢的时候，各位来想，今天我如果追踪 A 变成 B， 对吧？我追踪 A 的这个递减量，但是那刚刚在讲的这个前提是，好像我们没有特别提嘛，就是 B 不会回来啊。你直觉当然会这样想，但是如果想想，如果这个是一个可逆的反应 ，B 也会回来的话，那你在追踪这个 N 这个 A 的这个浓度的变化的时候，不是一件很复杂的事情吗？对不对？这不是光它递减的，还有一些是跑出来耶，它是反向回来啊，啊，这就会让你去解读这个速率的时候 ，A 的这个递减的时候，因为它 A 变成 B 的这个，你去看它的递减的时候，它变成是一个复杂的事情，那就不是一个直接的说它有多它多快变到 B， 好，也因此呢，如果我们把整个事情弄简单一点，就是说，假设说我们去看这个反应，它回来逆向是很慢的话，啊，也就是说，如果我们只去看
这个 initial 的 condition， 什么叫 initial condition？initial condition 呢，就是说初始的速率。所以如果我们只去看初始的速率，一开始的时候你不会有很多产物出来嘛，对不对？所以大概可以忽略说你因为产物变回来所增加的那个量。好，所以初始速率就应该是一个蛮不错的一个 point 去抓啊，因为它不太会受到这个逆向反应的影响。当然你也可以去看一些观察一些反应，它本质上是不会逆向回来的话，那当然也 OK， 你就不会看到说因为有逆向反应的存在而造成的一些混淆。好，那在这样子的一个条件你仔细去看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哎，反应的速率它其实只跟反应的浓度有关，它只跟反应的浓度有关哦。所以如果今天我们来再来回到刚刚我们所看到的这样的一个反应，它的反应速率的时候，你会发现哎，它其实有这么样的一个很简单的一个数学的关系存在，一个速率跟这个浓度之间的一个这样的一个简单的数学关系。不过我们下课休息一下，我们等一下再回来看。如果我们今天在实验上面我们去追踪一个速率跟物种浓度之间的关系，你其实会发现它们有一些很特定的数学关系。也因此在这一个透过实验所找到的数学关系，我们称它为所谓的速率定律式。但是有一件事情我们必须要特别的强调，也就是在我们决定当我们要去想办法找到这一个速率定律式的时候，我们必须要确信我所看到的这些速率不会受到一个所谓的逆向反应的影响。因为对于很多的反应，它的逆向反应也就是它所得到的产物之间也可能会相互的作用，又回来得到了它的起始物。也因此呢，你去看这个起始物它浓度随着时间的变化的时候，将会是一个非常复杂的数学行为。也因此当你要去看清楚它在不受到这些逆向反应所影响的这个数学关系的时候呢，最好是挑选一些特定的状况呢，至少让这个所谓的 reverse 的速率逆向的速率是很慢的，或者甚至于最好是不要存在。那这种条件会在什么样子的一个状况存在呢？其实在一开始的时候，那当然我们不可能会有产物的存在，那当然就不用去考虑到所谓的逆向的存在了。当然也不需要是在那么一刚开始，一开始过那么一点点的时间，我们的产物还没有那么多累积在那里的时候，我想那也应该还是一个堪用的一个时间。毕竟我们真正在做实验的时候，我们要看一个时间的差啊，只要在这个时间差里面我们不会受到一个逆向反应的影响的话，我们将可以很忠实的看到我们的反应速率与浓度之间的这个数学关系。在这样子一个条件之下，那我们可以确定我们去追踪我们反应速率跟浓度之间的这个变化的时候，它只会决定于我们的这个所谓的 reactant， 就是我们的起始物它的浓度。让我们从一个实际的例子来看，这是一个简单的例子，这个例子里面它很单纯，这个反应是从同一个起始物 NO2 啊，氮的一个氧化物，它的一个可以视为是一种分解反应啊。那两倍的 NO2 它变成了两个当量的 NO 以及一个当量的氧气啊。实际上好，这个好像呢，这个每一个 NO2 它掉了一个 O， 然后两个 O 结合在一块儿啊，就是在账面上面我们看到的。
那以这一个反应为一个基准，那你将会发现呢，它的速率，与 NO2 也就是它的起始物，它的这个浓度，这个中括号代表是浓度，跟这个浓度呢有一个特定的一个数学的关系，它是一个 n 的次方的关系。那我的速率跟这一个成一个正比的关系，它中间就有一个所谓的常数的存在啊。这个常数我们常用一个小写的 k 来表达。我们在前面提到过另外两个 k， 一个是通常是写体的大的capital 的啊大写的 k， 这个 k 代表的是平衡常数。另外还有一个 k， 我们大概不会把它写体的，那是一个温标啊，所谓的 Kelvin 的温标。不过呢，这个地方应该不是那么容易混淆，因为毕竟当它出现的时候会有一个前后文啊。但是我想我们自己在表达一些事情的时候，我们可能需要稍微的注意一下啊。所以在这个地方 rate constant 通常是用小写的一个斜体来代表，而这个地方的 n 啊，它被称为是一个这个反应物的一个次数啊，或者说整体的这个反应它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 order。 那我们回过头来，我们再来看我们刚刚提到过的这个反应的速率，它的定义在这本书的规范里面啊，如果在这里我们是去追踪我们的起始物 NO2 的浓度的递减，那当然也就是我们刚刚所提到的负的 d NO2 的浓度 over dt 啊，它随着时间递减的这一个状况，而它因为我们来看这个式子，在当量数上面 NO 也就是它的产物跟它的起始物基本上是相同的比例，也因此呢，如果你去追踪 NO 它浓度的上升的时候啊，那这两个式子应该是可以这样相等的，中间只是差一个正负的符号，因为一个是递增，一个是递减的。但是如果我们今天的定义是以氧气的浓度的一个随时间的变化的话啊，这个时候两个当量的 NO2才会产生一个当量的氧气的话，当然只是去追踪氧气随时间的变化的话，我们就好像慢了一倍，也因此在这个地方需要乘上一个二，就是我们刚刚所提到的。那这不论你以哪一个方式来定义你的速率，它跟 NO2 的浓度之间就会有这样子一个关系啊，我们直接把它拉过来。而如果我们今天定义这个速率是以氧为一个基准的话，我们刚刚已经说过，因为跟这个系数是有些关联的，你如果是这样定义的话当然同样的氧的浓度随着时间的变化，它跟 NO2 的这个 order 这个数学的关系也是有一个线性的一个关系，而存在有一个 rate constant。 那这个 rate constant我们如果说它是一个 k prime 的话，再回过头来对照这个地方的关系，这个地方的关系是以这样子的一个定义为一个基准，也因此呢，立刻你可以看到在这里同样这个 DO2 over DT 啊，你如果把二移过来啊，就可以带到这里啊，也就是这个 k prime 乘上 NO2 的 n 次方呢，就会等于二分之一的 k 啊，二移过来乘上 NO2 的 n 次方啊。换言之，也就是前面的这些系数啊，由于你不同的定义，它就会有一些差异啊。也就是 k prime 会等于二分之一的 k， 这两个毕竟必须要相等的。或者另外一个方式来写吧 ，k 等于两倍的 k prime。不过这只是一些数学上面的一些稍微小小的一些变化，这并不是最重要的，而最重要的是存在
有这个所谓的速率的定律式。速率定律式有两种最重要的基本形态，让我们来看一看。刚刚说过，速率定律式，一种形式我们可以这样来写 rate， 就刚刚的那个例子而言，等于 k 乘上 NO2 的浓度的一个 n 次方。这样子的一个数学形式，我们通常称它为是 differential 的 rate law。differential 在这个地方其实是一个微分的意思啊，其实它相对应到等一下我们会提到的一个所谓的积分形式。那这个 differential 的 rate law， 基本上是一个在描述一个直接我们可以看到的，一非常直观，就是一个速率跟浓度之间的关系啊，就是一个速率跟浓度之间的关系。而我们在定义上面，如果我们以这样的方式为一个基准，负的 dNO2 over dt， 那它当然直接的带进来也就会等于 k 乘上这个形式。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得到这样子的一个数学关系式了。这个时候就更像是一个微分的一个数学了，啊，所以再一度的啊，我们回到这个名称，我们为什么称它为 differential 的 rate law？ 这个数学那它就很有意思了，这个地方是一个 NO2 的浓度的变数哈，这个地方也是一个 NO2 浓度的变数，那我们就可以把它移过来，那 dt 的话我们可以移过去，我们就可以得到另外一个新的一个数学形式。移过来的时候，就变成这样啊，让我把这个负暂时还留在这个地方啊，因为这不是在这里最重要的事情啊。那 k 是一个常数，我们暂时留在右边好了。我们 dt 移过去，我们就变成这样子的一个新的形态了。变成这样的一个新的形态的时候，哎，那我左右就可以开始去做一个积分啊。那取这个积分，把那个积分解出来，我们就可以得到另外一个新的一个数学的关系。那么这个数学的关系是另外的一种规则，那这样子的一个形式也是一个 rate law， 而这个 rate law 它就被称为是一个integrated rate law。 那在这种integrated rate law 里面，它的这个关系呢，你看到的是一个浓度跟时间之间的一个变化，对应到我们刚刚所看到是一个速度啊，在 differential rate law 里面，它是一个速度跟浓度之间的关系。好，所以这被称为叫做积分的速率定律式 integrated 啊，这个 integration 就是积分的意思 integrated rate law。我们了解了这一个速率定律式的形式之后，让我们再来看看在实验上面我们要用什么样的一个技术来取得我们的重要的 rate law。 让我们再一度的从实际的例子来学习啊，这是另外一个形态的反应啊，它是一个 N2O5， 也是再一度的氮的氧化物。我们在前面学命名的时候就看到氮有各种各样的一些有趣的一些氧化物，有些氧化物它不是那么的稳定的，所以在这个地方它又是另外一种这个形态的分解啊。它两当量的 N2O5 变成四个当量的 NO2 以及氧气。我们到目前为止所举的例子都是非常单纯的，都只有一个反应的物种啊，让我们整个问题的讨论可以简单一点。好，同时我们刚刚说过，今天我们要研究这个速率，我们要去看到这个速率的定律式的时候，我们希望不会受到我们逆向反应它存在的一个干扰，也因此呢，你在这个实验上面最好是看它的时候是在一个不会受到逆向反应影响的状态之下来执行。但是在对于这样子的一个反应而言，其实不需要太过于担心。我们看到我们所产生的是两个气象的物种，比如说这个 oxygen， 那出来以后就跑到这个
索罗什外面去了，实际上 NO2 的话它也可能会跑掉啊。当然有多少会跑掉还决定于说它的 concentration， 至少我们氧气是大家很熟悉，它在水里面的浓度不会那么高的啊，所以大概它跑掉了大家要再回来的不是那么容易，所以概率上我们会觉得说好，这个反应应该是一个很容易去做的一个实验，我不会受到，我这一路从头看到尾的话我都应该不太会受到它逆向反应的影响。好，所以这个反应我基本上可以说它不是一个可逆的啊。前面我们也谈过一个可逆啊，曾经有同学问我说这两个可逆是好像很容易让我觉得有点迷糊啊。那实际上在这个地方要注意的是，我们前面提到可逆的时候是在谈热力学的时候，在那个时候这个对于这个所谓的可逆我们定义是非常严谨的啊，那个地方的意义是必须要完完全全的按照原来过来的那条路来走，在这个地方所谓的可逆只是说这个反应可以逆向回来啊，那不是只是在谈这个概念而已，并不是像前面我们谈的热力学一样那样子的一个严格的一种状况。好，现在有这样的一个了解以后，我们可以开始来追踪我们的起始物 N2O5 它的浓度随着时间的一个变化啊，我们做了一系列的一个实验啊，比如说我们从一开始是一个 1.00 molar 的 concentration， 在零时间啊，零时间就是一开始啊，开始来追踪。我们在这里我们不特别去谈说我们要用什么样的一个化学的分析方法，那当然是重要的，要有那样子一个能力我们才能够去追踪啊，所以这个地方我们目前所谈的这个层次那不是我们要谈的重点，我们先要看我们如何的去取得这个 redox， 就假设我们知道如何去追踪它，那比如说我们在200秒的时候我们探测到 N2O5 它的浓度降到了 0.88 molar， 400秒的时候变到 0.78 啊，这样子一路做下去我们得到了很多很多的 data， 得到这些数据之后我们做一些处理，那一个最简单的处理就是我们去画一个浓度相对于时间的一个左图，那它将会是这样子的一个样子啊，横轴是我们的时间，纵轴是我们 N2O5 它的浓度用 molarity 来代表，在零时间的时候 1.00 molar 啊，然后对应到我们刚刚看到那几一些 data point。我们可以画出来一个曲线啊，这是一个曲线，虽然看起来有点直，但实际上是一个曲线。那在得到了这个曲线之后，当然我们会相信这个曲线啊，那我就可以针对我接着的需求，那这个做法是你可以在这个曲线上面你随意的取两点，那在这里你已经看到我 take 了这两点有一点它对应的是在 0.90 molar 的这个 concentration， 它当然对应到某一个特定的一个时间，另外我挑选到一个特定的一个时间，这个时间对应到的是一个 0.45 molar 的 concentration 啊，所以这个 point 垂直下来对应到一个时间，也就是说在这个时间的时候它的浓度是 0.45， 那在这一点你垂直拉下来我没有画对应到的那个时间，就是说在这个时候它的浓度是 0.90。 好，接着我们呢针对这两点个别的去取它的所谓的切线，也就是 tangent line 啊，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的速率它的定义是一个负的 d N2O5 的 concentration over dt， 实际上这个虽然这个形式虽然是以一个微分的形式来表达，但实际上大家知道这个 D 代表的其实就是一个 Delta， 只不过那个 Delta 那个差别是一个很小的一个差别而已，它就用一个 D 用一个微分非常微量来代表啊。好，所以基本上当它是一个很小很小的范围的时候，那其实就是一个切线的意义，你如果是用一个方格纸的话啊，你原则上是可以企图去画出来它一个切线，不过我们都知道那可能是一个比较不准确的一个做法啊，稍微歪一点你的斜率可能会变，不过现在我们都有一些电脑的一些 program 像 Excel
它其实可以帮你画出来的图，你如果有需要的话，你可以告诉电脑说，哎，告诉我那个地方的切线，可能可以是比较准确的。所以现在这个年代里面，我们在这些数据的处理上面，有电脑的帮助，可以让整个事情做得比较容易了。好，所以我们在这地方我们取它的切线，我们知道在那一点它是速率了，那在这一点我们也取它的速率，我们也可以取它的切线，我们也可以知道在那一点的一个速率的。现在让我们再列一个简单的一个表，我们看到相对应在 0.90 molar concentration 的时候，那个时候对应到的速率是 5.4 乘10的负4次方，这是从那个切线里面得到的，也就是对应到这个 minus 的 dN2O5 concentration over dt。 而在 0.45 的时候，它的 rate 现在是 2.7 乘10的负4次方。当然 rate 它也有一个单位，基本上是 molar per second， 就是每一秒钟它浓度的一个变化，那这是很合理的。不过可能大家看这个速率的时候，你要稍微注意一下它的单位，有些时候是用，如果是一个慢一点的时候，慢一点反应的时候，它有时候会用分钟，有时候甚至于会用小时的，甚至于你在看一些放射性物质的一些衰变的时候，它甚至于就用年来做单位的。好，不论如何呢，在这个地方我们看到了非常立即的，不需要太多数学知识，你就已经看到 5.4 跟 2.7 是什么关系，就是一个 double 的关系。哎， 2.4 乘2就是 5.7， 而实际上在浓度这个地方也是一个1:2的关系啊，也就是当它的浓度降低是原来一半的时候，它的速率也是原来的一半，所以你立刻的看到一个速率跟浓度 N2O5 浓度之间的关系，很明显的是一个一次的线性关系啊，也就是一个所谓的 first order。 当我们前面所提到那个 N 是一的话，它被称为是一次的一个反应。好，也因此呢，现在在这么样的一个实验里面，我们就得到了，通过这么样的一个简单的一个技术，我们就得到了一个速率的定律，是也就是 rate 等于一个 K constant， 一个 rate constant 乘上 N2O5 concentration 的一次，也就是呢一个 N2O5 的 first order reaction。 同时你要特别注意，这一个 order 是跟我们刚刚所看到那个 equation， 一个 balanced chemical equation， 它前面所写的那个系数是不一样的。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概念，速率的定律是它所呈现出来的 order， 它的次数是没有办法从一个平衡的反应式里面直接读出来的，而是必须要透过这样子的一个实验的方法而取得，不是用眼睛看可以看到。一个平衡的方程式，它代表的只是一个所谓的 stoichiometry， 只是一个当量的比值。我们了解，对应到我们要怎么去看这个反应，怎么样看这个比值。我的比值也可以是刚刚虽然是一个221，我也可以是一个442，它仍然是一个221的一个比例。我也可以是一个1:1:2 的一种比例，那这就会使得如果我们今天以那个为一个定义来说啊，那就会对应到一个 real 啊，那不可能会是一个固定的一个形式了。实际上一个 rate law 它之所以存在，就是因为它是一个固定的形式，不会因为你怎么去写你的 balance equation 而有所改变。好，刚刚所看的是一个很简单的一种做法，直接是追踪浓度相对于时间的一个变化。但是我们也有另外一种方法，这个方法被称为叫做初始速率的方法， method of initial rates。 initial rate 我们刚刚说过是一个初始速率的意义。我们必须承认，并不是任何的一个反应它都是那么理想的，不会有所谓的逆向的干扰。如果今天我们碰到一个反应，它有可能会有一些逆向的反应的时候，我们怎么办？这个时候 initial rate 的方法就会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方式，让我们去观察这个反应里面速率跟浓度之间的关系。好，因为如果我们只去看一个反应它的初始速率的话，那它不会受到我们的逆向反应速率的存在而有
变化，因为在一开始的时候你不会有很多的这些产物的存在，它当然就不会有逆向反应的一个强烈干扰。好，这里也让我们用一个实际的反应来学习。现在这是一个比较复杂一点的一个反应啊，可以看到它是一个 ammonium ion 跟 nitrite ion solution phase 的一个 reaction， 变成 N2 是一个 gas 跟水啊。当然你也可以 argue， 但对于水溶解度不会是很好的，那它出来以后应该会跑掉啊，所以基本上也是一个逆向的反应啊。不过在这里我们只是拿一个例子来看，我如何运用所谓的初始速率来帮助我们取得这个反应的 rate law。 好，它有两个物种，所以它的速率定律是可能会变得比较复杂，它或许跟它都会有一些关系。有两个物种，那我们就要特别的注意，在这本书的定义之下，我们到底以谁为基准啊？那让我们用 ammonium ion 的这个浓度的变化，所以时间的变化啊，作为一个基准，我们这样来定义啊。虽然这个前面系数是一样的啊，或许你以它为一个基准，看它的递减速也不会有很大的差别。好，那我们预期，我们的反应速率将会是与 ammonium ion 的 concentration 有某一个 order， 一个 end order 的这样的一个关系，也跟可能 nitrite 的 concentration 有一个 m 的一个 order 的关系啊。然后这里存在有一个 rate constant k， 那问题是 n 跟 m 它们个别会是多少，我如何透过实验来取得。让我们设计这三个实验，在这三个实验里面，我们用不同的初始浓度啊，要注意到在这个初始浓度的方法里面是靠着几个不同的实验，每一个不同的实验是它一开始的时候所使用的那一个初始的浓度不一样啊，所以可以看到啊，这都是或多或少会有一些差异，但是你有注意到实验一跟实验二这里两个浓度是一样，但是它这里是不一样的啊。在二跟三来比的话，这两个是一样的啊，这里有一点不一样。好，这是你一开始的时候你稍微注意到的事情。好，那每一个实验呢，你个别的只去看它一开始的时候，也因此这个速率的部分我们特别强调它是一个 initial 的速率。好，单位仍然是如此，浓度单位当然仍然以 molarity 为一个基准，所以收到了三个不同的初始速率。比如说一开始 你看了前面那几秒钟或者几分钟， OK， 你这个实验就废掉了，你再开始 run 第二个实验，而不是像刚刚我们一开始的时候所看到的例子一路一直走到很久的时间啊，这是不太一样的，所以不要误会。首先我们来看实验一跟实验二的这个结果告诉我们的资讯是什么。我们知道了实验一跟实验二他们的 initial rate 啊，让我们用 rate 1来代表实验一取得的 initial rate， 它是 1.35 乘10的负7次方。按照我们刚刚所说的，它必须要符合这样子的一个规则，它是 k 乘上 ammonium ion 的 n 次方，nitrite ion 的m 次方。如果在这个地方我们给它一个下标 INI1 啊，代表的是第一组实验它的 initial 的 concentration， 即使是 initial 的条件它仍然必须要符合这个数学的关系。第二个速率呢，虽然它的 initial rate 是不一样的 2.70 乘10的负7次方，但是后面这个形式还是很相像的啊，唯一我们只是给它一个稍微不一样的一个 label， 是 INI2， 是代表第二个实验它的 initial rate。 好，接下来呢，当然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地方我们一开始所用的 initial 的 concentration 把它带进去，那你立即的看到在这里这一两组实验里面我们用的 ammonium ion 它的 concentration 是一样的，所以在这个地方基本上是消掉的啊，
而这个地方我的意思说，如果这两个相除的话啊，那你这个 K 它也会消掉的，这里相除其实就是一比二嘛，你注意到这 1.35 跟 2.70 它刚好是一比二的一个比例。唯一的另外一个差别就是 NO2 minus 我们用的是有点不太一样啊。好，我们可以把它带进去，刚刚已经说过速率的这个地方比例是一比上二，后面这个地方既然都是 nitrite， 这两项都已经不见了，就给把可以把它搞得比较干净一点了。那同时把这个次方数拉出来，就是里面的这一个比例，那是多少？也就是前面我们这个地方所用的0.0050比上0.010，很明显的这也是一个一比二，所以这个数学就变成很单纯的一个问题了。所以二分之一要等于二分之一的多少次方呢？也是 m 次方，那 m 会是多少？当然就是一了。好，所以你可以看到这是一个很简单的概念。接下来呢，同样的方式我们去处理实验二跟实验三。现在你已经开始觉得有点感动了，感动的地方在于说，你看它在这个地方的设计，现在它针对于 nitrite 它用了同一个浓度，我们还是套这样子的一个关系式进去来处理这个数学，只不过呢我们改成二跟三的这个数率的比例啊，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也是一个一比二，2.70×10^7，5.40×10^7，很明显的是一个一比二啊，这次方我都懒得写了。那nitrite 既然浓度一样，消掉 K 消掉，现在只剩下这个 ammonium ion 的部分，把它整合起来 n 次方，里面只是一个我们一开始时候所用的 initial concentration 的差别，0.100比上0.200，也同样的是一个二分之一，再一度的二分之一等于二分之一的 n 次方的话， n 会是多少呢？很明显的又是一个一，也因此这三个实验如果你不要求很大的精准度的话啊，其实因为它本来就是一个 order， 说实在的话你大概不会说要求到说是 1.01 1.02 1.03 或者怎么样的一个精准度，所以其实可能三个实验就 OK， 你就已经看到这个次数的关系啊，所以应该是一个很简单的实验，不需要做很多很多遍。那前面你一开始的时候那第一个例子，因为你搞不好你要 take 很多的 data 在那个地方，你那个 curve 那个曲线才会比较准一点，在这个地方其实你只是看这一个比例的话，那其实变得很单纯了。所以 overall 你的 rate 就透过这三个实验就决定是什么，就是这一形式 rate 等于一个 K rate constant 乘上 ammonium ion 的一次乘上 nitrite ion concentration 的一次， n 等于一， m 也等于一，这两个加起来是等于二，这个二被称为是它的 overall 的 order。 好，就是总的反应呢，我们仍然称它为是一个二次，虽然个别的对于 ammonium ion 它是一次的，对于 nitrite 是一次，但是合计起来我们会称这个反应仍然是一个二次元的反应， second order 的 reaction。 好，既然我们已经知道了速率的定律是这个 differential 的 rate law 是这样的一个形式，也就是等于 K 乘上它的浓度一次，它的浓度一次。好，接下来我们还不知道是什么，我们还不知道 K 到底实际的数值是多少。很简单，我们已经有三个实验在那个地方，我任何一个实验里面的这些浓度的数值套进去，我们知道它的 rate 相对应的 rate， 我的 K 值当然就很简单的求出来啊。任何一个实验你都可以拿来套进去得到 K， 因为这是实验，实验总会有些误差，所以你不要那么计较说一定要出来的每一组 data 出来的数字都必须要一模一样，这是不可能的事情啊！你每一组实验都有它自己个别的一些误差，只要能够在我们的一个可允许的一个误差范围内，那我们就可以接受。那一些误差实在太大，你是原则上是可以把它剔掉，那一定有一些人为的某些因素造成它的不准。好，所以那我们就直接用实验一的数值来带进去，我们知道它相对应的速率是这么多，我单位就不写了，然后呢把这两个浓度带进去， K 值就可以
求转是2.7×10^-4的molarity 的 minus one 跟 second minus one。 要注意一下这个 K 值的这个 rate constant， 它是有一个单位的，这个单位只是要让它合理啊。什么叫做合理呢？我们知道这个 K 它乘进去这两个浓度，到了最后你的 rate 必须要是对应到一个 molarity 相对于时间的一个变化嘛，对不对啊？这个速率就是单位时间里面浓度的变化，也因此对于这样子一个二次的反应，它的普遍的这个浓度的单这个 K 值的这个 rate constant 的单位将会是这样的一个形式。因为你知道这是 n 分之一跟秒分之一啊，乘上这两个 m 吗？消掉了一个 m， 还剩下一个 m 在上面，就是 m 除上秒啊。这就是我刚刚说要让它合理化，要它的单位只是让它合理化，它并没有一个很强烈的一个意义啊。好，所以你只要看到这个速率式的形式的话，你原则上你就可以知道，不同次的 k 值它所相对应的单位会是什么样，不同的 order 它的那一个 rate constant 的单位将会是一个不一样的形式。 rate 普遍是 molarity over second or over minute or over hour 等等，然后这个地方都是 molar。 好，所以你这样的话你就可以知道这个 k 值它的单位会是什么样子。好，另外我们再来回头来看我们曾经提到过的所谓的积分的速率定律式。那让我们在这一部分从一个很简单的想象的一个反应来开始。这个反应只有一个物种 A， 那从 A 变成不同的产物，从速率的定律上面来看，这是没有什么问题的。速率，因为只有一个起始物，以起始物为一个基准的话，它可以是一个负的 dA over dt， 那它会等于一个 k 乘上 a 的浓度的一个 n 次方，这是我们前面所提到的。好，那现在我们把 a 移过来，我们前面提到过了，把 dt 移过去，我们就可以做一些数学的处理，让我们个别的来看不同的 n， 我们将会有什么样的一些有趣的数学形式。让我们先从 n 等于一这个所谓的 first order 的这个反应来开始看。当 n 等于一的这个 first order 的时候啊，它的 rate 以这样的方式定义就会等于 k 乘上 a 的一次方啊。那这个时候让我们把这些变数整合一下， a 移过来跑到左边变成 a 浓度分之一的 dA 啊，把这个负为了这个数学的方便移到右边去，我不要留在左边， dT 乘到右边去，那右边就变成一个负的 k 乘上一个 dT。 现在我们必须要对于这个微积分有一个最基础的了解啊。如果我们反过来看，如果我们对于这一个 a 的 function 啊 ，a 浓度的这一个 function 啊，就是 long a， 这是一个 function， 去对 a 做微积分的话，它会出来什么样的形式？它其实就会是 a 分之一啊。也就是说，你如果拿这个函数对 a 啊，在分母的地方啊 ，dA 去做一个微分，出来就是 a 分之一。那你把 dA 乘到右边去，它其实就变成这样的一个形式啊。换言之，也就是说，实际上学过一些微积分，你知道 d 的 long a 就等于 a 分之一的 dA。好，也因此返回来，我变成了这个数学的形式，我可以把它简化成为d 的 long a 等于负的 k dt， 这边已经被简化了，这个时候我就可以把两边做一个积分，一个 d 的 long a 你去做积分出来就是一个 long a， d 的 t 做积分出来就是一个 t，
啊，那你积分一定是一个范围，你可以从你的初始的时间到某一个 T 的时间，也就是这样的一个形式啊，你把它个别的积分从零时间到 T 时间，这个地方是 T 嘛啊， T 的变数，当然零到 T 这是很没有什么问题的啊，这个地方其实我理论上应该是以 A 为基准，不过我为了要企图表达我的意思，我仍然用一个时间啊，说零时间到 T 时间。实际上我们普遍在写这个东西的时候会以零时间的 A 浓度跟 T 时间的 A 浓度来表达的。好，不论如何，我刚刚说过这一个积分出来是很简单，就是一个 long A 的形式，那从零到 T 那就变成了是一个T 时间的 long A 浓度的 long 值去减掉零时间的 A 浓度的 long 值。我可以在这个地方给它一个下标 T 去强调那是在 T 时间时候的 A 的浓度，不过有些时候我们也可以把它忽略掉，不要写的那么复杂啊。也因此我没有写的话就代表是在 T 时间的时候你看到的 A 的浓度。好，所以左边这个积分处理出来是一个 long A 减掉 long A0， A0 代表它的初始的浓度， A 初始的浓度。那右边呢就是这个 DT 的积分出来就是一个 T， 那从0到 T， 0 T 等于0到 T 等于 T， 这个地方的一个差异也就是一个 T 啊，好，也就是 T 减0了。那前面还有一个负 K， 那0当然就不见了，所以这个式子就变成一个很简单的关系，一个浓度对于时间的关系，这等于是一个定数，它决定于你一开始说你用的是什么样子的浓度。好，那在这里我特别来强调，当我没有写下标的时候，这样的一个意思就是在 T 时间的时候它对应的浓度。好，让我们做一点点的变化，我们把这个负的 long A0 移到右边去，反正它是一个固定数啊，变成这样的一个形式的时候，我就会发现它基本上就是一个y 等于 mx 加 b 的一个线性的数学关系式。意思也就是说如果你今天去做一个 long a 跟 t 的一个图的话，你就会发现它是一个线，它的重要性在哪里？它的重要性在于那条线的斜率里面包括了我们速率常数的资讯。这里或许不是很重要，因为你的 A0 是决定于你的实验啊，你可能一开始的时候决定。好，好，让我们再重新在这张图影片注记一下，我们刚刚看到的这个数学的关系是这样子的。这个浓度 T 时间浓度是随着 T 在变的，这是一开始的时候的 concentration， 可以视为是一个固定数值。那你去画long A 对于 T 的一个作图，这纯粹只是一个数学的处理，你真正做的事情是去看不同的时间 A 到底是多少， A 的浓度到底是多少。你得到的这一组数据，你跟前面我们所做的处理不一样，前面直接去画你的 A 的浓度对于时间的一个作图，现在我们做一点点数学的处理之后再来画图。我做的数学的处理是我把 T 时间的 A 的浓度去取一个 long 啊，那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哎，它是一个线性的，而这个线是这样子的一个写法，它是一个负的一个这个数值啊，但是我们知道 K 是一个正啊，所以它永远是正的，所以这个地方负乘上一个 k， 它当然是一个负的，所以这个线会是这样子的一个写法啊。那从这个斜率里面，我们就可以取得这个 k。这跟前面我们的另外一种做法，就是直接的去画，a 对于 t 的作图，然后去取一个切线。可能对于这样子一个简单的一个反应的话，我们其实也可以，得到这个 k 的这个数字啊，但是你去取一个切线，跟你现在你用 data
画出来一条直线的话，其实这样的一个方法它可能是可以比较准确一点的。好，无论如何，在这个地方我们写到写下来，我们注记下来，就是你会得到一个 straight line， 啊，它是 slope 里面，它是斜率里面包含非常重要，你很有兴趣去了解的这个 ray constant 的数值。它会交到这个纵轴，那个纵轴将会是对应到是一个 long 的 A 零，这是实验上面你一开始的时候决定的。它或许并不是那么重要，它唯一可能比较重要的地方是，你可以去看是不是真的交到了啊。如果有很大的偏动的话，可能你的数据就会有一些问题。好，这一个关系是它最重要的地方，在于说啊，我们在处理这个数据的时候 ，long A 对于 t 它是一条直线，它反过来告诉了我们的事情，就是说，如果它是这样子的关系的话，它就在告诉我们说，这是一个相对于 A 而言是一次的一个反应，啊，是这一个逆向的意义是重要的。再一度强调，这只是一个在数学上面我如何去处理我得到的不同时间里面的 A。那如果你是这样来处理你的数字的话，那它会是一条线，那它一定是对 A 是一次的。如果它对于 A 不是一次的话，它就不会有这样的一个线性的关系。那这是在实验上非常重要的，啊，也就是说，如果你 long A 对于 t 的作图它不是一条线性的关系的话，它就不是一个 first order 的反应，针对于 A 而言。那我刚刚已经说过，那这个方法如果相对应说，你去 take 在每一个点上面的那个 tangent line， 啊，然后来比较，那个 tangent line， 因为 tangent line 就是它的那一点的一个速率，来看它们之间的这个关系的话，可能会是比较不准确的。那利用这样子的一个数学的处理的话，它应该是准确度比较高的。好，让我们很简单的拿一个实际的这个例子来看一看啊。N2O5 我们刚刚看到的啊，变成四的 NO2 跟 O2。 如果我们已经知道它是一个 first order 对于 N2O5 而言啊，然后我的初始浓度 N2O5 是 0.100 molar 啊，同时我也知道我的 K rate constant 是这样子的一个数值。那现在它是一个 first order 的，所以它跟我们刚刚看到那个 second order 它的单位就有点不一样，这个 rate constant 啊，它是直接的是一个 second per second 啊。那现在问题是，那我可不可以知道在第150秒的时候，如果有什么原因我希望知道，那这个时候的 N2O5 concentration 会是多少呢？啊，那既然我都知道它 rate law， 那我就理论上可以透过这个 rate law 来取得。我们刚刚已经看到一个存在的一个数学式子，也就是说 long 的 a 等于负的 kt 加上 long 的 a 0嘛，啊，那现在只是一个实际的一个反应了，而不是用一个简单的一个 a 来代表，那就是 N2O5。 所以我们要问的问题是在150秒的时候这个数值会是多少。好， k 我知道了，那这是150秒，那初始的浓度我也在这个地方啊，这三个东西套进，三个东西套进去，然后再把这个 long 解出来的话，我对应于这个150秒的时候的那个 N2O5 concentration 当然就可以求到了，啊，好，所以把这些东西带进去， K 就是这个数值150秒带进去。但是你一定要特别的小心一点，因为有些时候这个单位如果没协调的话，你就会出现问题啊，所以你要很清楚的看，说这个 K 值它是以什么为单位，啊，说不定它是用分钟啊，说不定它是用小时啊，哦，那你这个地方你只是要去看，这个是用秒来做单位的话，然后你这个地方是用分钟，那你当然就不能用同样的数字，或者说这个地方是用 per second， 你这个地方就是两分钟之后怎么样，那你要把两分钟变成120秒，你才能够放进去啊，所以不要犯这样子的一个错误。当然在这里并不是那么狡猾的，它是一样都是 second 跟 per second 直接带进去，加上 long 的这一个 concentration， 这个部分它基本上long
出来它是没有单位的。那注意到在这个地方它这里啊它是三位啊，实际上它 total 是四位的啊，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最后取出来啊，透过这一个计算啊，透过这个计算实际上这个地方是要看这里位数取的话哈，是要看这个小数点后面的啊弄，但是这个地方因为牵涉到一个加减的问题，所以到最后你要实际去运作一下，应该是等是一个四位的负的3.343，那你要再回过头来换算出来你的 N2O5 concentration。 那我刚刚说过这个地方是一个位数，在 log 的处理的部分要看这个小数点后面的位数来决定它的准确度，所以最后你换算回来的这 concentration 是一个三位的有效 0.0353 molar。 好，这个一定要回去自己去实际的运算一下，来确定可以得到同样的一个答案。好，让我们特定的来看一个很特殊的时间点，这被称为叫做 half-life 啊。所谓的 half-life 就是说你这个反应从某一个特定的浓度开始，当我的浓度变成原来的一半的时候，那个时间点是什么？那个时间就被称为是它的半衰期。那现在我们针对这个 first order， 我们来看它的半衰期。半衰期我们用一个特定的符号 T 二分之一来代表，这是一个半衰期的意思。按照我们刚刚所说的定义，这个半衰期就是当我的A 的浓度是原来一开始的一半的时候，一开始的浓度我们用 A 零来代表。好，好，那把这样子关系是套回去我们原来看到的 long A 等于负 KT 加上 long A 零啊，只不过现在 A 呢我用 T 二分之一的那个时候的浓度放进去，也就是这个 T 用 T 二分之一，这个浓度就用这个二分之一 A 零放进去啊。这个时候或许用这样子的数学形式是会是比较容易处理的。这个数学形式其实就是把它移回来哈。那你知道 long A 去减掉 long A 零，实际上可以把它简化成为 long 的 A 除上 A 零啊。那负的 KT 还保留在右边，所以你可以在做这个部分的一个数学处理的时候，让我用这样子一个方式来给各位看。那现在把 T 二分之一带进去，然后 A 用二分之一 A 零带进去，那现在你就知道说为什么我要用这样子一个数学形式。那这个二分之一 A 零去除上 long 的 A 零啊，那出来的 A 零跟 A 零消掉，就剩下一个二分之一了啊。好，也就变成了是一个 long 的二分之一等于负的 K T 二分之一。二分之一其实就是二的负一次方，所以负一可以拿出来，就是会变成是一个负的 long 二，那负负就消掉了。所以这个时候再把 k 移过来，我们就看到了半衰期 t 的二分之一跟 k 之间会有这样的一个有趣的关系。long 二，那这个是立刻算出来的，可以算出来是 0.693。也就是最终我们看到的关系是 t 的二分之一等于 0.693 除上K， 这个关系是非常有意思的，因为你注意到这里面半衰期只跟我的 rate constant 相关，而与我到底一开始的时候用什么样子的初始浓度没有任何的关系。不管你的 A0 是大是小，我的半衰期，我走到一半花的时间都会是一模一样的。所以是一个 concentration independent， 也因此呢它变成是一个特性的数值，它只跟这一个反应的本质相关，而与你怎么去做这个实验没有关系。一个各位所熟知的这些放射性物质，它的衰变
就是一个很大家很清楚的一个一次的一种反应，只是跟他自己本身的浓度是相关的。也因此呢，我们在讨论这些放射性物质的时候，我们常常提到的是什么，就是它的一个这个半衰期这一个特性的数值，它就变成是描述它的这个化学行为或者它的物理行为的一个一种标记，一种标签了。好，让我们来看一个简单的例子。比如说如果我们知道一个一次反应一次反应 first order， 这是前提啊。如果这是20.0分钟啊，就是20分钟，它的半衰期。那请问，如果我知道这样子的一个数值的话，我说过这是一个特性的数值。我们常常就说哦，这一个放射性物质它的半衰期是20分钟啊。那你知道这个数值，你其实就应该可以把 K 求出来。怎么求？很简单，套刚刚的公式。你需要背这个公式吗？其实也不见得。前面我们看到的那一个数学其实是很简单，花不了你一两分钟，你其实就可以自己搞出来啊。所以背下来也其实没有什么太大的意思啊。如果从道理想，你自己也可以导出来，这样 k 等于0.693除上 t 的二分之一，已经知道我的半衰期是20分钟，那0.693去除上它，注意到现在我是用分钟。也因此除上这个分钟的话，那我的 K 在这个地方它单位就是 per minute 啊，这仍然是一个一次的，一次是这个时间单位的负一次方。好，所以这样子的话，你只要知道这个特性数值，其实就等于知道了它的 rate constant， 在这个地方是3.47×10^2。如果我们继续问，哎，那这个反应如果要走到75%的所谓的 completion， 完成了75%，完成了75%代表意思就是还有25%剩下来，它的意思也就是说，什么时间我们可以达到这样子一个状态呢？意思就是在那个时间的时候，我现在的这个起始物种的浓度是原来的多少？原来的0.25倍啊，25%还留在那边啊，这是它企图告诉你的意思，也就是说在这个时间点你想要知道的这个时间点，它的浓度会是一开始的时候的0.25倍。好，这时候再套我们的公式，我们刚刚有一个公式，就是我的 ln A over A0 等于负的 K 乘上 T，我们把它带进去啊，A 零消掉了，就只剩下来0.25。好，这就等于负的这个 K 乘上 T，T 是你要求的。这个 K 我们刚刚已经得到了啊，注意到它是以分钟为一个基准。那现在你只要把这个解开来，把这个除过去，你的 T 就知道了。这个 T 是算出来是40分钟。现在取两位，因为这个地方这是两位啊，40分钟。哎，其实你注意到，哎，这刚好是它的两倍，会意外吗？不会意外。其实这一题你或许根本不需要用这么复杂的方式来处理它，因为换一个角度来想想看，75% 的 completion， 剩下0.25，其实根本就是第一个衰期走到一半的位置，剩下25%。剩下50%，再从50%的那个状况之下再走一半的话，再走一个半衰期，半衰期不会变化，时间仍然是一样，还是20分钟，也就是再隔20分钟之后，你就剩下了50%的一半，也就是25%，合计起来两个半衰期你就到了原来的25%。但是我们这个地方做了一点点的数学的处理来告诉你，其实这个计算当然也还是没有错的啊，只是在这里刚刚好，我们这样一个问法啊，刚刚好是两个半衰期，不是所有的时候你想要知道的都是这么简单的啊。那我们只是前后做一个相对的印证。好，
最后我们注记一下啊，那实际上不会太意外，它刚好就是两个半衰期 ，OK 了。